你们跟着我念念口诀，就更容易记了。句尾单用念本声，句尾单用念本声。四声前面念二声，四声前面念二声。要是后面一二三，要是后面一二三。一步一起念四声，一步一起念四声。最后千万别忘记，最后千万别忘记。夹在中间念轻声，夹在中间念轻声。